把刚刚的这个手机用 REPT 加 LEN 来做的话，第一个哈，我前面一定要09，所以呢等号哈，所以这边先给它一个等号，等于什么呢？因为我要09开头，所以我就输09，哦，然后后双引号 ，OK， 那串一个什么呢 ？AND 什么呢？电信业者，你就点一下这边一下 ，OK， 然后0911。OK 啊，当然你如果公式没打完哈，其实你也不一定说就是说一直要往下，因为后面公式还很长。那如果说你怕打错，你可以先这边中断一下。怎么中断呢？你就打个勾看看，哎，有没有0911出现了？好，你不一定说你公式一定要全部打完才能看结果，因为你公式有的时候有自有同学全部打完就打勾，发现错了，那错了错哪里他不知道。反而更麻烦，因为你打了这么多才知道错，那你根本不知道从哪边改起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好是啊，我建议是慢慢的，你就先确定一下啊，这个 OK， 再换下一个。那如果我希望怎么样？哎，先解决什么 ？And 后面加一个减的符号，所以 And 一个减的符号。好啊，当然你就加一个打勾一下，哎，这样啊，确保你后面一定对哈。然后 And 什么呢？门号，但你 end 后面的话呢，当然你不能说直接给什么给门号，它变84，它没有零，所以关键的地方来了，怎么补零，补几个零 ？OK， 所以呢，我们要补零，补几个零哦？关键来了 ，end 什么呢？重复几个零，所以后面的公式主要是解决重复几个零的叙述。那重复几个零的叙述这？所以这一题最难的地方，因为我们刚刚讲重复几个零，重复几个零的话就是插入函数，来嘛 ，and REPT 放到后面来，那重复什么呢？重复几个零，所以零就是我们要重复的文字，那重复几次呢？哎，关键来了，你用3去减，3，因为我一定里面一定都三个字，减掉。我要判断一下这里面有几个字 ，len， 刮胡，点一下这边一下门号区嘛，帮我算一下里面有几个字，哎，他帮我算完两个字，有没有？那3减掉2等于1，意思就是说重复几个零呢？重复一个零，按个确定，哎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就有一个零了。那后面再把84加上，所以这边再 end 哦，然后补几个零，再串后面的东西，就把这个句式再补到后面，再打勾，哎，084，有没有 ？OK， 那再来的话就是门号末码，不过你会发现哦，这一个跟这一个其实呢，它大致上逻辑是一样，所以哦。当然你也可以重做一遍啊，不过我觉得如果逻辑一样，你就不需要重做，你可以怎么样加一个减的符号嘛，所以呢你可以从 end F4 后面的 end 有没有这一串复制一下，然后呢把它贴到后面 end 什么呢，不过你现在如果打勾的话了，它变08啊，你可以怎么样把后面这个什么句式改成 H4，G4 改成 H4 啊，当然有几种做法，你可以选这边有没有？你可以把这边改成 H， 或者我的习惯是选取点击它就盖过去了。啊，这个好处是，反正你就是滑鼠嘛，点这样我觉得比较直觉啦。啊、OK， 好啊，做完之后打个勾，向下填满就完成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每个都判断嘛，哎，你看一下哦，结果有没有？哇，手机号码全部做完了，哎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基本上哦，一定是比土法炼钢来得好。OK， 而且说真的、啊，像这个是某电信公司他们客服人员一定要会的公式，如果不会，说真的、啊，像这个你的客户这么多，你要处理这么大量的资料，你永远处理不完。甚至你要把什么每天的报表要交给你的老板的时候，那你可能不会公式，我看你要下班恐怕你就没办法下班的 OK 啊，所以要懂得利用，但是问题来了，其实哦，这个方法是不是最好的？
其实不是，后面还有更简单的方法，哦，但是前提是你要会更简单的函数啦，哦，OK， 那请各位先试试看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哦，那这个公式的话呢，在我们的讲义第20页里面也有，哦，所以你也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如果你实在是有做不出来，不过建议啦，你最好用理解的，然后一定要除了会之外，哦，真的要熟练哦，哦，所以我每个步骤每个步骤，哎，你慢慢就要感觉到就是那个 tempo，哦，你就是要慢慢能够掌握住，所以那个 tempo 如果你掌握住以后，你真的写什么公式就很快可以写完，那很快可以写完意思就是说你可以很快把你要的资料，哦，都处理完毕啊，哦，OK， 试试看，哦。